你还记得我吗？该死，这就是你要找的赵志刚，他中风了。小平，我是装的，有个人要搞机智，我一起贪心被骗的，骗个精光，只能假装中风。我一定让你很失望吧，相见不如怀念。里面有句话，他不知道当家不当家，为什么能不能再借我一点钱？